昨天晚上好惊险啊！如果不小黄，我家就发生火灾，然后就造成严重的损失了。半夜的时候，我听到小黄在叫，然后我起床打开窗户一看，哇，滚滚浓烟从窗户冒出来，从我那个厨房的窗户那里冒出来。然后我就马上跑上去看，当时就是在这里烧着了。我估计是回南店那个插座里面进水了，而且那个热水壶的那个插头没有拔，所以造成那个线路短路，然后就起火烧着了。所以平时不用的那个电器那个插头一定要拔掉呀。我下来发现起火后，然后就打开门跑到那个电表那里，把这个总闸这个开关呢搬上来，把电关了。后面我接了一瓢水，把这个火扑灭了，这个插座完全烧没了。啊，上面都是水啊！你看，我家的地板都是水。多亏我们小黄给我发出警报呀，不然后果很严重呀。小黄是我的功臣呀！来，过来。好狗。真棒。来，谢谢你。谢谢。好狗。